斗六慈济医院持续扩大医疗量能，除了居家网诊，近年更开办了巡回医疗，以山区古坑作为首发站，中医师组队到当地为银发长辈们看诊。当地的老年人口多，公车的班次又少，长辈要自行下山就医的确有难度，由医生主动出击上山助诊，缓解长辈的病苦。长辈们困扰许久的问题终于露出曙光。我都唔免出去去较远看，像安尼来遮都会当啊，都会当看，皆真方便啦。哦，像阮遮台西一天一两班尔，哦，要出去要回来拢较无方便，因为少年仔拢出去做工课，所以讲遮时段吼。真正真不方便。这样的心声，斗六慈院听到了。每周一次，由医师上山，民众走出家门不远就能看病。这边大部分都是年长的老人，那当然在一些骨头退化疾病、酸痛，那都会稍微多一些。中医针灸具备复健和预防发生。自从斗六慈院开办中医巡回医疗以来，在当地逐渐养出好口碑。减掉小可有改善啦。有改善，啊，就再继续来个针安尼啦。就是每个礼拜三下午吼，然后提供这样一个门诊哦，那也会针对说一些身体没有办法就是外走出家门的这样一个民众哦，那也都会到家里面去帮他做一个诊疗。守护健康的脚步扩大到山区，有了巡回医疗，就算是偏乡也能获得健康照护。大爱新闻郭继宗、李月维云林报道。